若是能接住我一刀不死，我便放了他们。来人，受死！喜欢我，想不清楚。我就是担心一些。你已经好了。不走吗？打扰了。这样，今天早课取消吧，大家都回房补觉。谢谢老师，谢谢老师，谢谢。我先回房睡觉了，你先去忙吧。啊，放开你干嘛？我不放，死也不放。再不放我可喊人了，这里可是百花门。我不管，我喜欢你。我一天见不着你就吃不下饭睡不着觉，不想练功也不想说话，整个人都不对劲了。一心，我求求你帮帮我吧。赵师兄，我的根骨怎么样啊？内功虽然尚欠火候，但你的长处在外功。嗯，多多训练技巧，将来必定大有可为。谢谢赵师兄，那你再摸摸这个。下一个，丁香豆蔻。胡椒、小茴香、桂皮、八角、香叶、白芷、草果、良姜，还有配料，文火煎熬。小成，这方子香啊，你是要炖了？师兄，赵大哥好酒量啊，这酒便是我师父当年也只能喝一杯，赵大哥竟然连饮三杯，依旧面不改色，果然是豪气男儿。赵大哥，哎呦，坏了！这吧。哎，朱白棋，你怎么样啊？我死不了。你不要这样抱着我了，我要去生火。朱白棋。糟糕，冻住了。我最想做的第一件事就是寻一心爱的人，跟他一起去看燕山之巅的日升日落。心爱的人，你要怎么选啊？远在天边，近在眼前呢。